女孩只是看了一眼易拉罐，眼前的罐子瞬间就干瘪了。原来他仅凭意念就能改变物体的形状，父亲把他当成实验品，每天都要测试女儿的超能力，而他的脑电波则会被仪器当场记录下来。看到实验的进展越来越顺利，父亲也露出了诡异的笑容。他竟然想让女儿测试这能力是否能杀死一只猫，可善良的女孩却迟迟下不了手。这是女孩第一次违抗父亲的命令，父亲无奈只好命人再次把她关进小黑屋，以此来当做惩罚。可就在门关上的瞬间，女孩终于忍无可忍，她愤怒地用意念推开电梯门，轻松地解决掉了2个守卫。随后，女孩光着脚逃出了实验室。由于女孩好几天没有进食，她看着不远处的快餐店，便偷偷潜入了进去，趁老板不注意来到了厨房，看着桌子上的薯条，迫不及待地大饱口福。没想到这一幕刚好被老板丹尼发现，急忙端着盘子就往外跑。You think you can steal from me, boy? 但是小短腿始终跑得太慢，被老板一把抓住。老板看到他这一身打扮，灰头土脸的，以为是被父母虐待才跑出来的，便好心的给他做了个汉堡。看着他狼吞虎咽的一口接着一口，便询问他发生了什么，叫什么名字。可女孩很害怕，不会正常交流，问什么都不回答。老板注意到她的手腕上纹着011的标记，女孩马上缩回手，这才指了指自己，说自己叫11。老板以为女孩是某所孤儿院走失的孩子，于是便打电话报了警。可就在这时，11被眼前的破旧风扇的噪音吸引，他集中精神盯着风扇，下一刻风扇居然自己停了。本以为这么善良的老板会善有善报，可不幸的事情却发生了。次日，警察接到报案来到了饭店，虽然现场被伪装成了老板自杀的假象，但警长却无论如何都不愿相信。以警长对老板的了解，他不可能自我了断。原来昨晚老板刚报完警后，这边餐馆的大门很快就被人敲响，来的是一个自称社会保障局的工作人员。于是老板赶忙就把他请进了屋子。Sorry again for trying to turn you away there. It's fine. You know, it's funny. Your voice sounds different. 没想到这一切来得这么突然，那神秘的实验室原来一直都在监听所有的电话。当初老板打通电话的一瞬间，他们就立马定位了这里。老板就这样领了盒饭，11起身准备从后门逃走，却被冲进来的2个人拦住，伴随着一声惨叫声，2个人倒在了地上。随后赶来的父亲看着倒下的手下，一脸的愤怒。可此时的11已经跑得无影无踪了。而就在同一晚，发生了更加诡异的事件。在阴森的实验室里，一个穿白大褂的研究员正在疯狂地逃命。此时走廊的灯不停地闪烁着，似乎有一个可怕的东西正在追他。他慌忙地逃进了电梯里，身后的东西似乎没有了声音。可就在他以为自己安全了的时候，电梯上方却传来了怪物嘶呼嘶呼的声音。他惊恐地抬起头，瞬间被怪物拽了上去，电梯门也随之关闭了。而此时实验室旁的一个小镇里，男孩麦克正在和自己的3个好友玩着一款魔王游戏。 Fireball! Oh, where'd it go? Is it a 13? I don't know. Where is it? 可他们实在是玩得太久了，麦克的妈妈不得不出面叫停这几个没玩够的小伙。临走之前，意犹未尽的小薇告诉麦克，其实刚才在游戏最后那个没有找到的骰子是7点。 It was a 7. The Demogorgon. It got me. 这仿佛在暗示小薇接下来的命运。随后小薇骑车离开，而此时麦克家的灯却闪了2下。回家的路上，小胖提出要和小薇比赛谁更快到家，还没来得及说清楚规则，小薇就已经远远地把小胖甩在了身后。为了抄近路，他骑向了小镇的禁区。小道边上的警示牌写着霍金斯实验室，这里一到晚上就会出现诡异的东西，因此被政府列为禁区。今天的实验室也非同寻常。此刻的小薇并不知道危险已经靠近，正当他认为能通过小道时，突然自行车上的探照灯闪了几下，一个人形黑影猛地出现在小薇的面前。由于受到惊吓，小薇连人带车冲进了身后的小树林，恐惧让她忘记了疼痛。她扔下车就往家里跑。回到家发现妈妈和哥哥都不在，那个黑影却跟了过来。小薇马上给妈妈打电话，可电话里传来的声音却是伴随着电流声的诡异杂音。眼看黑影已经追到了门口，小薇立马跑到仓库翻出了猎枪，紧张的上好子弹，瞄准着仓库的门，等着怪物进来。可怪物却不走寻常路，下一秒怪物便悄悄地出现在了小薇的身后。听到呼吸声的小薇回头一看，直接被吓得愣在了原地。这时仓库的灯泡越来越亮，已经明显超出了正常发光功率。当灯泡恢复正常时，小薇和鬼影已经消失得无影无踪。安逸多年的小镇开始逐渐变得混乱了起来。时间很快到了第2天，威尔的妈妈下班回家后，才发现威尔不见了。看着空荡的房间，仿佛威尔昨晚压根没回家，于是立马打电话给麦克家里，可他们却说昨晚小薇早就离开了。问遍了镇上的每个家庭，得到的都是否定的答复。于是小薇的妈妈立刻察觉到不妙，她赶紧跑到警局，向警长报告了这一切。可是警长在听了之后并不当一回事，因为这个小镇已经几10年没发生过意外了，而那最大的案子也只不过是一只猫头鹰不小心啄了女人的头。孩子失踪这种事就根本不可能
能在他们这发生。警长认为威尔这个年纪的孩子可能就是逃学了，而且镇上就这些人，彼此之间都还认识，不会有人拐走小薇。但威尔的妈妈坚信自己的孩子不会逃学，更不会突然无缘无故的消失，他一定是遭遇了什么危险。在女人的强硬要求下，警长只能勉为其难前去搜寻。他们先来到学校，找到另外3个小伙伴，想了解一下昨晚的情况，但是3人却是一问3不知，根本问不出什么有价值的线索。警长只好问小薇当晚的踪迹，从而进行搜查。果不其然，他们在树林里找到了小薇那辆自行车，但四处都没找到受伤男孩的身影。此时的女人正在四处打电话询问儿子的下落，而哥哥大威却惊讶地发现了警察的到来。看着儿子的自行车，女人彻底慌了神。细心的警长发现了门被撞开过的痕迹，这就意味着小薇昨晚回来过。外面的狗不停地朝着仓库那边狂叫，引起了霍普的注意。来到仓库，他发现了上好膛的猎枪，还有一堆凌乱的物品，种种迹象表明小薇大概是凶多吉少了。正准备进一步检查时，屋子里的灯光突然熄灭。霍普借助着手电筒微弱的光芒，终于凭借角落里破损的箱子断定小薇已经遇害。Hey, Jesus. what are you, deaf? I've been calling you. What's going on? 虽然小薇的失踪有些诡异，可警长从不相信超自然现象的存在。他召集了全镇的人在树林里搜寻小薇，但仍旧一无所获。眼见好兄弟失踪，几个小伙伴们坐不住了，决定集合起来寻找他。他们组建了一个秘密搜救队，带好装备后，他们来到了威尔丢失自行车的地方。伴随着瓢泼大雨，搜寻小薇的小伙伴们已经萌生退隐。突然，麦克发现了什么动静，可出现在他们面前的并不是小薇，而是出逃在外淋成了落汤鸡的11。麦克把他带回家，藏到了自家的地下室。看到他浑身湿透，麦克则直接找了件干净的衣服给他换上。可11的举动却惊呆了众人。Oh my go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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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ver there? That's the bathroom. Privacy. Get it? 由于长期被囚禁在实验室，令他没有丝毫生活经验，这下麦克急忙把他带进了卫生间。You don't want to close? No. Oh, so you can speak. Okay. How about we just keep the door just like this? 最终，麦克决定将行为诡异的11暂时留在家中过夜，等到明天早上，再让妈妈把他送到相应的福利机构。可他们去树林的目的是为了寻找失踪的朋友，结果朋友没找到，还带回来一个女孩。3人为此争论不断。就在这时，11看到旁边的照片，他一眼就认出了失踪的小薇。You know Will? Did you see him? Last night? On the road? 而与此同时，小薇妈妈突然接到神秘的来电。Hello? 可电话那头却是滋啦滋啦的声响。Will? What have you done to my boy? 突然爆发出一股电流，直接破坏了电话。可即使这样，女人还是听出了儿子害怕的呼吸声。除此之外，还有类似怪物的动静。Who was it? Who was it, Mom? Mom, was it? Look at me, Mom. Was it Will? What did he say? What did he say? 画面来到霍金斯实验室这边，实验室里正在疏散工作人员，事发地点被严密的隔离了起来，周围还贴上了生物危险警示标志。阿布博士匆忙地赶到基地，所有人都穿上了防护服，并保证每个部位必须密封，更是配上重型武器。一切准备完毕后，他们乘坐电梯来到实验室的隔离层，也就是昨晚研究员被抓走的地方。走廊里的空气污浊不堪，布满了飘絮，墙壁上还残留了不明液体腐蚀的痕迹。随后他们就看到了一个类似八爪鱼一样的东西粘在了墙上，似乎还会呼吸。从他们的对话中，我们得知怪物就是从这里出来的，而且有一个很重要的女孩逃走了。长官怒斥众人，必须要找到那个女孩，否则所有人都吃不了兜着走。看来那个女孩比怪物还要重要。而这边的众人寻找了一天，依旧没有找到小薇的丝毫线索，于是他们便商议明天大家继续去寻找。就在他们一无所获时，小薇的失踪已经引起了实验室的恐慌。阿布博士断定这个男孩的失踪一定与女儿的实验有关联。他们假借着查电表的名义来到了威尔家，而此时威尔的妈妈正与商店的老板交谈。见女人不在家后，众人穿上防护服闯进了他家院子，循着一切的指示来到了后院的仓库。一进门，仪器就响起了刺耳的声音，这正是他们一直在寻找的东西。女人花光了所有的积蓄，从商店买回来一堆彩灯。她摘掉墙上的名画，然后把彩灯依次挂上。可她并不是要过什么圣诞节，而是她认为她失踪的儿子在用灯泡向她传递信息。她走到哪灯就亮到哪。这时传来敲门声，是麦克的妈妈凯伦带着小女儿霍利来看望她。两人在聊天时，霍利被突然亮起的一串灯光吸引，她跟着那些灯走进了威尔的房间。可不一会，所有的灯光全部熄灭。幸亏乔伊斯及时赶来将霍利抱了起来，但他发现霍利一直在看着那面墙。霍利也肯定地告诉他确实看到了什么。乔伊斯害怕母女俩被卷入诡异的事件中，于是让他们离开了他家。随后他蜷缩进柜子里，拿起一堆灯泡，开始与儿子对话。Will, are you here? Okay, good.
手里的一串灯泡有了回应，接着他告诉威尔，灯泡闪1次代表是，2次代表否。灯泡再次做出了回应。乔伊斯想知道他在哪里，但那些灯却没有任何反应。他想到了一个更好的办法，他将26个英文字母写在了墙上，每一个字母之上都有一个灯泡，这样威尔就可以用灯光表达出话语。接下来他要威尔说出他现在在哪里。随着字母灯的亮起，威尔告诉了妈妈，他此刻就在这里。但乔伊斯不知道他是什么意思，也不知道该怎么做。可就在这时，字母灯依次亮起 run 这个词，威尔是让妈妈快逃。突然家里的灯全部开始闪烁。从霍金斯实验室跑出来的怪物，已造成小镇上2名学生神秘失踪。南希的朋友芭芭拉在泳池遭遇怪物袭击后下落不明，等他醒来后，发现自己身处一个黑暗而诡异的地方。他不停地呼喊着南希的名字，突然黑暗中出现一只怪物，芭芭拉吓坏了，他拼命地想要向上攀爬。这时他发现墙壁上有梯子，可在他即将爬上去时，却被那怪物抓住了脚。第二天，南希来到学校，发现芭芭拉没有来上学，直到午餐时间也没有出现。南希开始有些担心，但她的男友认为芭芭拉或许只是逃学了。镜头一转，麦克在上学前和2个小伙伴决定放学后带着11去寻找威尔。他和11约定好，下午3点15分在他家房子后面会合，还将自己的手表给11戴上。另一边，警长霍普和警员来到国家实验室，他怀疑威尔有可能从这个狭小的通道爬进了这里，但实验室的负责人告诉他，这个区域内到处是监控他们的人，24小时值守，没人能躲过他们的眼睛。随后他们为霍普调取了那晚的监控视频，但没有发现任何异常。霍普清楚地记得那晚下着大雨，可他们的视频中却没有雨，他断定视频有假，而且怀疑他们在故意隐瞒着什么。而这边南希的男友史蒂夫听说乔纳森喜欢摄影，想要欣赏一下他的作品，但乔纳森不肯。史蒂夫的同伙夺过他的包，发现那些照片都是他们那晚在泳池聚会时被拍的。史蒂夫撕了所有的照片，还将乔纳森的相机摔坏。站在一旁的南希突然看到地上一张芭芭拉的照片，南希感觉芭芭拉可能出事了。放学后，他来到那晚聚会的地方，在路边找到了芭芭拉的车。随后南希来到泳池附近，也没发现他的踪迹。接着他到房子后面的树林中继续寻找，突然他好像听到了什么动静。南希吓得跑回了家，他把这件事告诉了妈妈凯文，他相信芭芭拉遭遇了可怕的事。另一边，11按时来到麦克家的房子后面等待，这时一只大猫出现在他眼前，这让他想起被关在实验室的时候，父亲逼迫他用特殊的能力去杀死一只猫，但面对这么可爱的猫咪，11根本不愿伤害他。最后他被父亲关了禁闭，11已经被关怕了。他用强大的精神力量杀死了父亲的2个手下。这时麦克和2个伙伴终于放学了，他们带着11向威尔失踪的森林进发。霍普查询了有关霍金斯国家实验室的相关资料，他发现实验室曾经被指控虐待生物，以及布伦纳博士被起诉的信息，而且他曾经实施过一个叫人脑控制计划的实验。霍普发现实验对象穿着的白大褂与警员在实验室附近的通道口找到的布料是一样的。他怀疑威尔闯入实验禁区那天晚上，可能看到了不该看的东西。威尔的失踪一定与实验室有关。这时警员用对讲机呼叫霍普，他们那边貌似有了什么发现，两人迅速赶往现场。与此同时，麦克等人在森林中看到了呼啸而过的警车，他们认为肯定和威尔有关，骑上车就追了上去。霍普赶到了现场，嘴里一直念着千万别是那孩子。原来警员在河里打捞出一具孩子的尸体，经过确认那就是威尔。4个小伙伴看到尸体都非常的难过。麦克将威尔的死怪在了11身上，他相信本来11可以帮助他们找到活着的威尔，但现在一切都太晚了。随后伤心的麦克丢下伙伴们独自离开了。Hey, come on, don't do this, man. Mike, where are you going? Mike! 霍普将这一噩耗通知了威尔的妈妈，但乔伊斯坚信那不是他的孩子，因为半小时前他才利用那些灯和威尔交谈过。他告诉霍普，威尔在躲避从墙里爬出来的怪物，那东西有着长长的胳膊没有脸。霍普非常能理解他失去孩子的痛苦，他认为那只是乔伊斯的幻觉。乔伊斯也知道霍普认为他疯了，可他的确看到了一些东西，就是没人相信他。烦躁的麦克认为是11让他误以为威尔还活着，他应该早点把真相说出来。可一言不发的11却不停地摆弄着手里的对讲机。就在这时，对讲机里突然传来一个男孩的歌声。 Will, are you there? Will! Was it? Will. 次日，乔伊斯和乔纳森来认尸。乔伊斯还是不相信那是威尔，他要求要看一下尸体的右胳膊，因为威尔的右胳膊上有一块胎记。在外面等待的霍普从前台那里得知，验尸工作是州警派人完成的，他们没让镇里的验尸官参与。霍普似乎感觉到哪里不对劲，突然乔伊斯冲出了验尸房，他坚持里面的不是他的儿子，因为尸体胳膊上没有胎记，所以他拒绝签字认领尸体。乔纳森劝妈妈不能就这样一走了之，他们还要为威尔举行葬礼，但乔伊斯坚持那绝对不是他孩子的尸体，坚信威尔还活着。乔纳森
认为妈妈疯了，整天在家摆弄那些灯泡，还说看到一个没有脸的怪物。母子俩在大街上吵了起来，最后两人不欢而散。麦克也将昨晚对讲机的事告诉了两个伙伴。可卢卡斯听到对讲机里的声音后，他认为那只是婴儿的叫声，麦克应该是接收到了婴儿监控器的信号而已。但麦克非常确信，昨晚和11听到的就是威尔在唱歌，他相信威尔一定还活着，他们必须找到他。麦克认为是他们的对讲机不行，他们必须给11找个更强大的电台，比如学校的无线电。四人将11装扮一番后带到了学校，可今天学校组织师生集体悼念威尔，老师答应他们集会之后，电台可以随便他们用。由于芭芭拉的失踪，警察们也来到学校找南希了解情况。他将那天在泳池聚会的经过告诉了他们。警察得知他第二天又回到那里，而且看到了某种生物，但南希也说不清那到底是什么。他感觉就是那个东西带走了芭芭拉，可警察已经去检查过，却什么也没有发现。南希十分害怕，他认为芭芭拉可能真的遇到了什么危险。他看着芭芭拉被撕碎的照片，很后悔那晚没和他一起回去。这时他在一张碎片中看到了什么，他将那些碎片重新拼凑在一起，发现照片中芭芭拉身后有个可怕的黑影。随后南希找到照片的拍摄者乔纳森，想了解那晚他有没有看到什么。乔纳森认为是透镜失真，当时他并没有用广角进行拍摄，他也不知道那黑影是什么。那晚他看见芭芭拉只是短暂的在泳池边停留了一会，然后就突然不见了。乔纳森以为他只是迅速离开了。南希告诉他去寻找芭芭拉时，在房子后面的树林中看到了一个没有脸的奇怪生物。乔纳森将那张照片做了增量和放大处理，南希一眼就认出那就是他在树林中看到的怪物。看到照片后的乔纳森终于相信了妈妈所说的一切。乔伊斯想继续用他的办法与威尔取得联系。就在这时，他听到墙壁中传来威尔的声音。与此同时，11用他的异能通过学校的电台也听到了乔伊斯与威尔的对话。11曾经在实验室被父亲训练过远程窃听的能力。乔伊斯将墙上的壁纸撕开后，发现里面别有洞天。虽然母子俩仅一墙之隔，但是仿佛隔着两个世界。威尔告诉妈妈，里面很黑暗又寒冷，那个怪物一直在追他。可乔伊斯不知道该怎么办。这时墙皮开始慢慢恢复原状，他要威尔藏好，他会想尽一切办法去救他。红石学校的电台突然发生故障，燃起了。11也因为过度使用异能而精疲力尽，乔伊斯情急之下用斧子将那堵墙砸穿，但那里什么都没有。霍普在酒吧找到了第一个发现威尔尸体的周警，霍普怀疑有人指使他那样做，但这人让他不要多管闲事。在被霍普胖揍了一顿后，他终于说出了实情，果然是有人刻意让他去的水塘，而且不让任何人靠近尸体。霍普想知道背后指使他的人是谁，突然他身后出现一辆可疑车辆，当他掏出枪想追过去时，那辆车立即驶离了现场。那个周警也趁机跑没影了。为了搞清真相，霍普来到停尸房，但门口有周警在看守。他本想蒙混过关，却被拆穿，霍普只好打晕了他。接着他进入停尸房，找到了威尔的尸体。为了验证自己的猜测，他准备亲手找出答案。当他抛开尸体后，终于得到了真相。原声。女孩在幽暗的森林中发现了一个带有粘液的树洞，她脱掉身上的背包，然后一点点地往里面爬。等她探出身子一瞧，里面竟然是一处诡异的空间。就在这时，她突然发现怪物正在啃食一只鹿，女孩吓坏了，想悄悄地退回去。而在树洞外突然传来一个声音 Nancy! Nancy! Nancy, where are you? Nancy! 乔奈森发现南希突然失踪，焦急地在密林中四处寻找，可附近传来南希的声音，却看不到人。两人虽然处于不同的空间，但可以听到彼此的声音。乔奈森让南希顺着他的声音找，这时那怪物也追了过来，南希只能先藏了起来。乔奈森循着南希的声音，终于发现了树洞，突然从洞口伸出一只手，吓得他摔了一个跟头。听到南希的声音才知道是他，乔奈森立刻拽住南希的手，将她从树洞里拉了出来。死里逃生的南希被吓得不轻，一把抱住了乔纳森。南希的男友史蒂夫大晚上来找她，却恰好看到乔纳森在安抚南希，误会了两人的关系。南希想起刚才在密林中发生的一切，让她不禁感到后怕。乔奈森本想回家，可南希害怕独自一个人待着，便让乔纳森留下来陪她。另一边的霍普在发现威尔的尸体是假的后，让他更加确定威尔的失踪与实验室有关。他偷偷潜入到能源部的实验室，当他正发愁怎么能打开门禁时，这时安保人员走了过来，他打昏了负责人，将保安的门禁卡抢走。接着他进入到那间诡异的实验室，看到了墙上布满了肉瘤一样的物质。当他想仔细研究时，突然身后一个黑影闪过，接着被赶来的研究人员一针扎昏。麦克等人回到家后，仔细地梳理了威尔对妈妈说的话。他说他所在的地方很像家，但是空荡荡的又很黑暗，三个孩子无法想象那是个什么地方。这时11说那是上下颠倒。麦克突然想起11曾用一块板子向他们展示过威尔所在的地方，他当时将板子翻了过来，特意用了黑色的那一面。麦克似乎明白了11的意思，他认为威
不见他。但在真实的世界里，他们怎么才能到那里呢？达斯汀认为11应该可以办得到，但11却摇了摇头。乔纳森家如期为威尔举行了葬礼，镇上的很多人也都来悼念威尔，一个小姑娘还为威尔掉下了眼泪。葬礼结束后，乔纳森和南希经过仔细分析后发现，那怪物出现的地方与自己家还有威尔失踪的树林都很近。乔纳森认为那东西应该不会走远，两个人的目的是一样的，一个要找弟弟，一个要找闺蜜，所以他们决定找到那怪物之后杀了他。三个小鬼在麦克家吃饭时遇到了克拉克老师，他们向克拉克请教怎样才可以进入到类似阴影之谷一样的世界中去。克拉克向他们举了个例子，一个杂技演员站在一条钢丝上，假设钢丝就是现实世界，它可以前后移动，但如果杂技演员旁边有一只跳蚤，它也一样可以前后移动，但跳蚤还可以沿着钢丝的边缘移动，它甚至可以在钢丝的下面移动，上下颠倒，但杂技演员却做不到。如果他也想和跳蚤一样上下颠倒，那就得必须创造出非常巨大的能量，以便在时空中打开一道裂口，然后就可以创造出一个颠倒世界的入口。接着他将家里检查了一遍，确定安全后，他告诉了乔伊斯他被窃听的事，因为他找到了确凿证据。他去停尸房发现了威尔的尸体是假的，他终于相信了乔伊斯，从一开始他就是对的。此时4个小伙伴正跟随着指南针一路前行，卢卡斯忽然感觉今天11比平时更加的怪异，但他又说不出他哪里怪异。这时11忽然回忆起在能源部实验室里的过往，随着对11的试验和训练的深入，布伦纳开始试着让他窃听更远距离的目标。这次是一个远在俄罗斯的军方人员，他们给11带上仪器，然后将它放到一个装满水的容器中，但11自己可能都不知道，这种远程窃听的能力是通过他的异能进入到另一个世界中，就是威尔所在的颠倒世界。在这里他可以近距离接触到目标，但对方根本就感觉不到他的存在，而11可以将对方的语音透过无线电等仪器传入到现实世界。但在这次实验中，他发现在颠倒世界里存在着一种怪物，11被吓坏了。I have no idea. 4人走了许久后，达斯汀11和卢卡斯动起了手，为了阻止两人，情急之下11用异能误伤了卢卡斯。Lucas, you alright? Why would you do that? What is wrong with you? 卢卡斯并无大碍，醒来后生气地独自离开了。然而麦克却发现此时11突然消失不见了，他只是一个眼神，几吨重的汽车瞬间腾空而起，落下的汽车正好拦住了坏人的道路，几个孩子暂时逃离了危险。就在他们以为安全了的时候，坏人竟然派来一架直升机，开始对几个孩子围追堵截。原来就在不久前，11用异能误伤了卢卡斯后，4个小伙伴分崩离析。经过一夜，11也没有回到麦克家，这让麦克非常着急。他知道11干扰指南针只是想保护他们，他很后悔当时对他大喊大叫。他认为这一切都是卢卡斯的错，但一直保持理智的达斯汀认为归根结底是麦克先动的手。他希望麦克去找卢卡斯和解，然后3个人一起去找11。随后2人一起来到卢卡斯家，麦克主动向他伸出了和解之手。
手，但卢卡斯提出了和解条件，他们3个人去找逆世界的入口，但不能带着11。麦克直接否决了他的条件，两人又发生了争执，谁都不愿让步。最终，卢卡斯决定自己去找入口解救威尔，而此时的11正游荡在树林中。随后，他穿过树林来到了一家超市，人们看到这个怪异的孩子都显得很惊讶。当工作人员问他的父母在哪里时，11竟对他飙了句脏话，然后径直口是他打开的。11认为自己就是怪物，麦克可不认同他是怪物，因为他救了自己的命。麦克立刻抱起了11安慰他。此时的11也终于感受到朋友之间的友情。事后，麦克和达斯汀将11带回了家，但他们还不知道能源部的人已经盯上了他们。另一边，单独行动的卢卡斯为了寻找密世界的入口，跟随着指南针来到了能源部实验室的外面。他用望远镜看到他们出动了大批人员，卢卡斯急忙用对讲机通知麦克等人，能源部的人已经知道了11就在他家，让他们赶快离开。两人立即跑向窗边，发现外面有一辆维修车，很可疑。当麦克去跟妈妈确认是否有叫人来维修时，更多一模一样维修车辆来到了麦克家门口。达斯汀赶忙跑去告诉麦克，他们必须马上离开。两人带着11从后门逃了出去，正好被布伦娜发现，随即命人追了上去。3人转进小路，暂时避开了追击，然后与卢卡斯会合。可这时能源部的车也追了过来，对他们进行前后包夹。关键时刻，11开启异能成功逃脱。4人逃到树林中的一个废弃停车场。卢卡斯知道自己错怪了11，主动向想拓展人类大脑的潜能。特里在参与其中时，有个男人给他服用了大量的药物，然后将他放进一个隔离水池，里面装满了盐水，让他可以漂浮在上面。实验导致他失去了感觉和视觉，实验彻底摧毁了他。但最主要的是，特里竟然不知道当时自己已经怀孕。在妊娠期的最后3个月，她流产了。从那以后，特里精神就出现了异常。他臆想出了一个孩子，还给他起了个名字叫简。特里还告诉他，简非常的特别，可以说是天赋异禀，还拥有传心术和心灵遥控，而且有着强大的意念力。然后那个男人从特里身边抢走了简，他要把简培养成可以对付俄罗斯的超级武器。但妹妹去调查过，医院根本就没有出生证明和其他任何记录，医生和护士都证明她流产了。所以妹妹认为特里是得了失心疯。而这边的南希因为昨晚受了不小的惊吓，一夜没睡着，只要一合眼就会想起那只怪物。南希认为那怪物就住在昨晚那个地方，威尔和芭芭拉很可能就被困在那里，他们必须再次找到他。他想起昨晚看到怪物时，怪物正在吃那只鹿，也就是说它也是肉食动物，而且它似乎在夜间捕食。南希突然想起他们聚会那晚，芭芭拉曾在泳池边弄伤了自己，而昨晚那只鹿也是受了伤的。他认为怪物是嗅到了血腥味才出现的。为了能找到失踪的两人，他们决定去把那怪物引出来。If it works, At least we'll know it's coming.
乔奈森和南希为了引出怪物做起了准备，他们购置了一些装备和子弹。当两人从商店出来时，南希发现有人在传播关于他的谣言，而这人就是史蒂夫。他因为昨晚看到南希和乔纳森在一起而怀恨在心，委屈的南希上前就是一个巴掌。面对史蒂夫的怀疑，南希却解释不清。史蒂夫看到南希身后的乔纳森就气不打一处来。面对史蒂夫的推搡和挑衅，乔纳森也只能隐忍。面对得寸进尺的史蒂夫，当说到自己的妈妈和弟弟时，乔纳森再也忍不了了，一拳打在史蒂夫脸上。接着两人扭打在一起，可史蒂夫并不是对手，被乔奈森按在地上暴揍，直到警察赶来才将两人分开。乔奈森也因为误伤到警察而被逮捕，而史蒂夫和同伴却跑了。乔奈森和南希都被带回了警局。另一边的霍普和乔伊斯回到警局，看到儿子被戴上手铐，乔伊斯要警员立刻给乔奈森摘掉手铐，但警员无法照办，因为乔奈森不但袭警，他们还在他车里搜出了一些危险品。霍普要他做出解释，他也只能将与南希准备去对付那只怪物的事说了出来。乔伊斯责怪儿子在拿他和南希的生命冒险，他们不应该独自承担这些。这时外面传来吵闹声，原来是特洛伊的妈妈带着受伤的儿子来报警，有一个孩子弄断了特洛伊的胳膊。然而霍普没时间管这事，他让警员录了份口供就打发走了。可当他听到特洛伊描述伤害他的是个短头发的怪女孩时，霍普立刻追问他关于女孩的情况。特洛伊告诉他那个女孩拥有超能力，而且经常和麦克等人在一起。随后霍普等人立刻赶到麦克家，可他们发现能源部的人已经将这里封锁。南希非常担心，父母和麦克准备回家去查看情况，但霍普拦住了他。他认为不能让能源部的人知道南希也卷入其中，至少他们目前还没有找到麦克。乔奈森想到了办法，他知道弟弟威尔经常用对讲机和麦克等人联系。随后他们回到家找出了威尔的对讲机，另一边的麦克等人听到了对讲机里传来南希的声音，但谨慎的麦克认为这是圈套，南希可能已经被能源部的人绑架了。当霍普向麦克挑明他们已经知道11的事，并且可以帮助他们时，麦克选择相信霍普，并将他们的位置告诉了他。就在这时，能源部的人也追到了这里，四人立即躲藏了起来。能源部的人在车底发现了他们的自行车，当他准备上车搜查时，被赶来的霍普敲晕，接着将其余的人一并收拾掉。All right, let's go. Let's go! 布伦纳发现了11的踪迹，派遣大批人员对他进行围追堵截。关键时刻，11开启异能躲过了追击。在霍普的帮助下，孩子们被他安全地带回了家。麦克将他们掌握的一切告诉了众人。11告诉他们，逆世界的入口就在实验室的地下。霍普也证实了那个入口的确真实存在，因为他亲眼见过。乔伊斯和南希拜托11能够用异能联系上困在逆世界的威尔和芭芭拉，可11因为太疲惫失败了，没能帮上忙，让他很难过。三人向大家解释道，因为他每次使用异能后身体就会虚弱，用的能量越多就会更加疲惫，就好比技能冷却需要休息。11在洗脸时忽然注意到了身后的浴缸，一个想法从脑海中涌现，他告诉众人可以将它放进浴缸来剥夺他的感觉，从而增强他的能力，就像布伦纳在实验室对他所做的一样。达斯汀立刻打电话询问万能的克拉克老师，获得了建造感觉剥夺箱的方法。于是大家分头开始寻找所需物品，他们将大量的盐倒入水池中，直到鸡蛋可以浮在水面之上。准备好一切后，11进入水池浮在了水面上。随着灯光的熄灭，他开启异能成功进入到内世界中。不一会他就找到了芭芭拉，可遗憾的是他已经死了。What's going on? Is Barb okay? 看到芭芭拉的死状，11被吓坏。乔伊斯在身旁安抚着他，让他不要害怕。11冷静下来后，继续寻找威尔。最终，他在威尔建造的城堡里找到了他。可此时的威尔已经非常虚弱，11只能代替乔伊斯鼓励他坚持下去。他们一定会想办法营救他。可就在这时，威尔和他的城堡突然消失，随后11也回到现实世界。乔伊斯立刻抱住11安慰他，感谢他让自己看到了希望。乔伊斯知道威尔的城堡就在他家后面的树林中，威尔以前经常去那里玩。接下来霍普便准备独自去实验室的地下，前往未知的逆世界救出威尔。原声 What, are you insane? Look, no, I'm something going. happens to me, I don't make it back. Yeah, well, then I'll go. You stay. Are you kidding me? He's my son, Hop. My son. I'm going. 两个小年轻找来大量工具开始布置陷阱，先把彩灯挂到墙上，然后往地上安装好夹子，随后撒上汽油，接着往枪里装满子弹。他们猜测新鲜血液能吸引怪物，于是用刀割开手掌，剩下的就是静静等待怪物上钩。突然门外传来急促的敲门声，原来是史蒂夫，他为了弥补自己的过错特意前来道歉，但南希不想他也牵扯其中，让他马上离开。看到南希受伤的手，他以为是乔奈森所为，于是挤进屋里，可看到房间的情形让他很惊讶。乔奈森要他立刻出去，可他根本不听，南希只好举起枪逼他离开。这阵仗直接把史蒂夫整懵了。就在这时，房间里的灯开始闪烁，两人立刻戒备起来。突然怪物冲破屋顶的天花板钻了出来，南希连开数枪都没有对怪物造成伤害。Get out of here! Oh my god, oh my god, oh my god, oh my god!
三人见状，赶忙逃进2楼的房间躲了起来。这时房间的灯停止了闪烁，屋外突然安静了下来。三人壮着胆子走出了房间，然后来到楼下，可他们发现那怪物不见了。史蒂夫被吓坏了，他想打电话求救，但立刻被南希制止，然后将他轰了出去。史蒂夫慌慌张张地掏出钥匙，准备驾车离开这里。可这时他看到乔奈森家里的灯又开始了闪烁，屋里的2人紧张地环顾四周，寻找着怪物的踪迹。突然灯光熄灭，陷入了一片漆黑。那怪物从乔奈森背后出现，将他扑倒在地。南希玩命地向怪物射击，可一点作用无。关键时刻，史蒂夫突然冲了进来，他抄起棒球棍朝怪物一直砸击，几棍子下去就将怪物逼进事先设下的陷阱中。怪物被捕兽夹困住后，乔纳森立刻扔出了打火机，地毯上的汽油被点燃，怪物瞬间变成一团火球烧了起来。随后乔纳森将火扑灭，烟雾散去后，那怪物已经消失得无影无踪。 Where'd it go? I has to be dead. 另一边的霍普和乔伊斯闯进实验室的地下，正准备进入逆世界去解救威尔时，突然能源部的人出现将他们抓住，随后便将2人分开进行审讯。布伦奈想编造谎言，企图让乔伊斯信任他，但被乔伊斯当场拆穿，而霍普就没那么幸运，不仅遭受电击，还差点被注射违禁品。他们逼霍普说出11的下落，霍普为了能尽快解救威尔，提出了他们无法拒绝的条件，布伦纳必须给他们提供一切必要的帮助，让他们可以进入逆世界救出威尔。事后他们不会向外界泄露实验室的秘密，忘记所有的一切，但布伦纳也必须答应他，今后绝不能再去骚扰那3个孩子。于是霍普便告诉了他11的位置，最终双方达成协议，很快便将他们释放了。随后带着他们来到实验室的地下，2人穿上防护服后，向着逆世界的入口走去。进入逆世界后的霍普和乔伊斯在树林中寻找着威尔。霍普发现一个超大的蛋壳，那只怪物应该就是在这里破壳而出的。乔伊斯找到了威尔的城堡，可2人并没有发现威尔的踪迹，他们只能回到乔伊斯的房子继续寻找。当他们进入房间后，处于现实世界的家里立刻亮起了灯。此刻乔纳森能感觉到这不是那只怪物，而是妈妈和霍普。身处逆世界的乔伊斯听到了儿子的呼唤。Joyce, come on. Where's it going? I don't think that's the monster. 霍普和乔伊斯继续搜寻威尔，过了许久，终于在怪物的巢穴中找到了奄奄一息的威尔。霍普从他嘴里扯出一条长长的像蛇一样的东西，他一把将那东西扔在地上，用枪把吸烂。乔伊斯发现威尔已经没有了呼吸，2人立即协作为他做心肺复苏。在他们的努力下，威尔终于活了过来。另一边的达斯汀和卢卡斯为了让11能够尽快恢复能量，2人为他找到了吃的。可就在这时，麦克发现能源部的人找到了这里，他立刻跑回去通知伙伴们逃跑，可最终还是被他们发现了。能源部的人将4个孩子包围住，11击倒了前后夹击的敌人，可他也因为过度使用异能昏倒在地。此时布伦纳也赶了过来，他的手下将3个孩子抓住。布伦纳抱起虚弱的11，欺骗他要带他回实验室进行治疗，但11明白布伦纳不是好人，他只想和麦克在一起。就在这时，灯光开始闪烁，麦克立刻明白是那只怪物嗅到了这里的血腥味。果不其然，怪物从墙壁中钻了出来。Demogorgon. 3人趁乱立即抱起11逃走，而布伦纳和他的手下全部被怪物消灭。麦克4人逃进了一间教室休整。麦克告诉虚弱的11，布伦纳已经死了，以后他可以一直住在麦克家，想吃多少华夫饼都可以。这时门外传来了一连串枪声，可不一会儿枪声却戛然而止。紧接着那怪物闯了进来，卢卡斯慌慌张张拿出弹弓向怪物射击，可连子弹都不能伤怪物分毫，弹弓显然也毫无作用。关键时刻11再次开启异能，将怪物钉在了墙上。为了不让朋友们受到伤害，11决定要将怪物彻底消灭掉。他缓缓走向怪物，然后与麦克做了最后的道别。原声 Goodbye, Mike.